学，我也不知道，但我就觉得这种偷偷摸摸吃东西的感觉很刺激。咖啡，我超级爱喝咖啡，回头专门出一期跟大家聊一聊我爱喝的那些咖啡的品种。今天这个是什么造型呢？今天这个是我没有洗头，纯素颜，然后非得我戴这个眼镜，因为这种叫素颜眼镜。但是我记得我买的是防蓝光的，为什么上面会有蓝光呢？没有洗头。对，偶像包袱的起司饼，分享，我觉得你们可能没有吃过，但是也非常好吃的我们当地的一些小吃。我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美食，就是其实我之前很早也出过一期美食视频，深夜偷吃的视频，应该是去年还是前年。我的天哪，时间过得好快。千万不要，我是觉得千万不要相信那种好像特别能吃还不怎么长胖的。我觉得可能有一部分真的是基因使然，就是他们的整个人的消化系统是吃的，就是吃进去就直接出去了，要不然我觉得多半都还是会被吸收的。我这一天肯定会长胖，但是我想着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胖就胖吧，回去再见。自己觉得幸福真的。
看起来好像不是特别好吃的样子，对吧？那就对了，啊，那就对了，人不可貌相，好吃的也不可貌相。